冰箱胶条不管多黑多脏，只需这样擦一下，立马干净如新，霉渍彻底去除。学会之后你也赶紧试试吧。今天就跟大家聊一下冰箱胶条。大家都知道，冰箱用久了，冰箱胶条会发霉，里边污渍非常多，非常严重，就会造成我们冰箱里异味大。为什么我们家中的冰箱经常清理，而且冰箱里边总会有异味、有霉味呢？就是因为你清理冰箱时没有清理冰箱胶条，冰箱胶条表面的霉渍、污渍、细菌传到冰箱里，就会造成异味非常大。如果长时间不清洗，表面的霉渍、污渍还会滋生很多细菌，传到冰箱里，会对我们身体造成伤害。所以大家在清理冰箱时，冰箱胶条一定要定期清理，才能保证我们冰箱里没有异味、没有霉味。那很多人会说了，冰箱胶条表面的污渍、霉渍长时间不清洗，根本擦不掉。今天教大家一招，轻松去除冰箱胶条上的霉渍、污渍。下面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个容器，在容器里挤入一点牙膏。大家都知道，牙膏能把牙齿刷白，牙膏里边有研磨剂、增白剂，还有清洁剂。接着在容器里倒入一点酒精，酒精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还有去异味的作用，可以轻松去除冰箱胶条上的细菌、污渍。接着在容器里倒入一点白醋，白醋有软化污渍、软化污垢的作用。为什么冰箱胶条上的污渍、霉渍清洁不掉呢？就是因为你没有让它变软，所以我们就清洗不掉。随后在容器里挤入一点洗洁精。如果说您家的冰箱是放在厨房里，一定要挤入洗洁精，因为厨房里油渍非常多，经常会沾到冰箱表面，还有冰箱胶条上。如果油渍不去除，这些污渍我们根本清洁不干净。随后我们就找一个不用的牙刷，把自制溶液搅拌均匀，让牙膏溶解在自制溶液里边。搅拌均匀之后，在溶液里再倒入一点小苏打。倒入小苏打之后，会跟白醋起反应，会产生大量的泡沫。小苏打跟白醋产生的这些泡沫去污能力特别强，把它们搅拌均匀，我们就可以拿来用了。首先，我们用牙刷蘸取一点自制溶液，涂在冰箱胶条表面。涂抹完自制溶液之后，我们让它静置5到10分钟，让白醋把冰箱胶条表面的污渍、油渍软化一下。然后洗洁精、小苏打、牙膏，轻松就可以把污渍去掉。静置10分钟之后，我们就找一个抹布，再找一张卡片，用抹布把卡片包裹一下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清理冰箱胶条了。只需在冰箱胶条里边轻轻擦一下，表面的油渍、污渍、霉渍就彻底被我们擦下来了。冰箱胶条清理完成之后，再找一个干净的湿抹布，把冰箱胶条表面擦一下，就可以彻底清洗干净了。在这里给大家说一下，为什么很多家中的冰箱冷藏室里满是冰霜呢？就是因为冰箱胶条密封不严，冰箱里面的冷空气遇到室外的热空气，就会在冰箱里形成冰霜。冰箱胶条用时间久了就会变硬，密封不严实，这时就需要更换冰箱胶条，或者是修复冰箱胶条。更换冰箱胶条也非常简单，只需看一下冰箱的型号，然后买一个型号相同的冰箱胶条，就可以彻底解决冰箱招冰霜的问题。如果你不想更换冰箱胶条，也非常简单，只需把冰箱胶条沿着冰箱的一个角把冰箱胶条取下来，然后放在热水里，用热水烫5分钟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冰箱胶条安回冰箱。首先安冰箱胶条时，先安胶条的中间，先从冰箱胶条的中间安上，然后往两边安，这样冰箱胶条就可以轻松的安回原处。大家学会之后，赶紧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或家人，让他们赶紧把冰箱胶条该换的换，该清理的清理一下吧。